好，刚刚讲到了，所以未来啊，这个电动车切入的不是卖车的多寡，而是呢重点在未来的服务啊。所以呢，现在看起来在服务上，我们刚刚说到了自动驾驶是现在各大电动车厂要布局的下一块。台湾厂商当中有在这里直接受惠的吗？我觉得是有的啦，而且它会变成所谓新的供应链、新的特斯拉概念股，我觉得其实股价会表现比较活泼一点。那首先我们可以看到，像镜头部分，我觉得非常重要哦，因为有 AI 功能之后，你就不需要那么多感测器，只要镜头的画质够好、够清楚 ，AI 可以帮你辨别相关的一些自动驾驶的技术。当中，我觉得自身可以留意到，它本身就是特斯拉的供应链，而且北美很多电动车大厂也都是它供应它镜头相关的模组。最近投信因为00929的关系，其实从大概七月份买到现在，几乎每天都在买自身，所以我觉得可以留意到这种所谓的投信推升的效果。那另外一档股票叫新唐，因为最近 MCU 股票很强，什么深全啊、深科啊，新唐是 MCU 的大厂，本身它也是车用的 MCU 的一个重要的一个公司。那最近也是00929有在买，所以股价因为投信买超的关系，也慢慢有一些转强的态势。那再來我们讲说，翼龙电它本身当然是所谓的笔电触控 IC 的大厂，但因为它有很多家的转投资公司，转投资到 AI 辨识车流、即时监控跟感测晶片相关的系统，所以它可能有一些新的车用题材可以做一个加持。最近也是投信一路买，我们来看它翼龙电的一个现形。其实你看到今年以来哦，翼龙电从100块不到一路涨啊，涨到现在，它现在在高档又打出一个类似所谓的碗形底的形态。最近投信又站在买方，代表它有机会去突破这个高点。那我觉得就有新一波的一个所谓补涨的动能哦，所以它也算是很逆势抗跌的强势股哦。对，因为这几天来修正来看，投信有买哈。好，那刚刚看到了自身新唐、翼龙电还有瑞昱啊，瑞昱的部分一样都挑出投信有站在买方的。对，那这四档当中，你会觉得看好翼龙电比较多？对，翼龙现在比较强。那如果说以补涨动能来讲，我觉得新唐可以特别留意，因为最近 MCU 股票都还不错，也是 IC 设计，那股价你也可以稍微看一下。其他在整个所谓的位阶上来看，它还是相对低档位置哦，这边看起来有一点点要打出底型的形态，也就代表说这边一旦突破的话，我觉得最早挑战这个高点应该没有太大问题。好，那我补充问你，今天那个深全哦，那就是 NCU 的这一波的指标，因为它很冲很飙，所以今天看起来最近新唐跟上来，但是它今天的尾盘，我们用分时来看哈，这两个股最近很飙很强，但尾盘这样拉下来，这是因为周末的卖压吗？今天这样拉回的话有量哦，怎么看？这会影响它下礼拜的强势度吗？我觉得多少会啦。我们回到深全的一个技术线型，毕竟今天是大量嘛，但这大量没有过高点，代表说它其实如果以量价同时到点的话，它是有机会挑战这个高点。但这边我觉得拉回来，大家就可以观察五日线下弯嘛，所以只要拉回不破五日线关卡，我觉得就有机会整理完再往上攻。好，谢谢汉伟告诉大家怎么看待。好，这个题材上，我们刚刚也特别说到 MCU 这两天的这个概念族群，当然讲到了美股的部分，特斯拉毕竟呢这几天这财报的影响真的是压力很大哦，所以财报下礼拜还有很多公司，尤其是美国的科技公司要公布财报，所以波及的影响程度好或坏，可能跟财报也有关系。但是我们看到了最近拉回的特斯拉、辉达、应用材料、超微、亚马逊、美光、苹果，但是特别看到这一档个股，居然在最近美股这种弱势修正当中异军突起，特别强势，它叫露露柠檬，哈，露露柠檬。到底它是什么个股？为什么这么厉害？在这波修正当中，在美股里头，它居然这么强哈！立刻要请明安上来告诉大家，露露柠檬到底是做什么的？为什么这么甜？哈，有人说呢，最近它这个消息让它股价一飞冲天，它纳入标普500成分股，它是什么股啊？应该这样讲哦，它是这个运动机能因很重要的代表，它不是电子股啊，不是，它是卖衣服的，对对对，重点是机能衣，不是一般的衣服，就是机能衣的部分来讲，它是一个很重要的一档个股。那我们要跟大家讲，其实刚刚提及了，它毕竟纳入这个所谓的指数啦，所以当然这个会有一定的涨势。可我个人觉得最重要的是在这个猜测。应该说，他在这个纳入之前，公司公布这个营收获利就是有预期的，所以我们跟大家讲，这个不是只有一个资金效应啊，或者是题材性，没有实质的层面来讲，应该说机能衣、纺织的这些产业来讲，确实有看到春燕慢慢回升。可是
衣服不就便宜吗？很多的廉价平价衣服一大堆，为什么它可以上修到财测，然后还可以纳入标普五百成分股啊？主要的一个部分来讲，应该说它对于这个市占率来讲有比较明显的提升。我们举个例哦，人家讲说这是香奈儿，为什么？瑜伽界的香奈儿。对，一开始它是这个加拿大公司，它是从瑜伽服下去做切入的，所以一开始大部分来讲接触者都是女性为主。那有些人不知道，尤其是他慢慢现在跨入这个男性的衣物了，那有一些可能网友啊看到去逛逛相关的这个所谓店家，在门市进去，比如在台湾现在其实有很多的这个 Lululemon 的门市，那你会进去看到它的价格会有点吓一跳，会吓到怎样吓到？应该这样讲，它平均单价大概在2-3千块，哦，这么贵啊？对，一样的机能衣，我简单对比来讲，它大概是 Nike 的2倍价格啊，所以人家看 Nike 觉得已经习惯这个价格，突然看到一个，哎，感觉品牌知名度没有 Nike 高，但它为什么有办法去可以卖到2倍的价格，而且还卖得很好？哎，对。对，为什么现在经济不好，怎么这么贵的衣服卖得那么好？这个其实它已经累积了蛮长久的时间。那简单来讲，它也网友一查，就一开始就觉得说，像这种高单价的衣物，理论上不太会有人买，所以他觉得今年一定会打，一定会打。他觉得台湾接受度会不高。对对对对。但是重点是回去一查才发现，它是全球仅次于 Nike 的运动品牌。是哦。所以大家不太知道，应该这样子，是女性的运动衣物的品牌，它是目前全球第二大。是。那这块来讲呢，那女性网友就会回应说，哎，这个用料好，剪裁好，超舒服。超舒服哦。我这样简单，机能运动衣，对，我甚至在网络还看到人家评比说，理论上啊，你能穿 Lululemon 代表两件事情，第一件事有品味，第二来讲有财富，有钱，对，买得起。所以现在看起来，卖精品的高贵机能衣，还有包括现在的运动用品，在景气现在在这种情况之下，会有好的条件跟机会吗？看起来我刚刚讲。如果只有一家，你可能还觉得有点怕怕。对啊。但是最近来讲，我看到这个讯息面是一直不断的出。看到什么讯息？哎，艾迪达，这个是他其实他的公司挂牌是在德国。嗯哼。那他可以看到这个是 EZ 的一个联名款鞋子，是出清库存。那这一块来讲，我可能要跟大家讲大概简单的故事。它像这样的一双鞋，就是这一双吗？对对对，它是跟美国的一个很有设计师，也是一个饶舌歌手下去做合作。那这个其实他们已经累积了很长的一个合作时间，但是去年。因为这个歌手的一些不当的言论，有点歧视的这个种族的问题，所以所有的这个厂商都跟他切断关系。那当时他甚至呛艾迪达说：“艾迪达拿我没办法，所以我敢怎么讲？”就最后不得已只好跟他切断关系。所以他的代言款也被停下来。对，所以重点就是所有要�拿去销毁，但是价值7亿欧元，哇，是，所以艾迪达就吞下苦果欧元的这个损失，所以今年一定是损失到翻掉。是，后来只好不断的下去做协商，最后艾迪达的说法是，我们还是重新合作，那我们把这个卖的钱，把一大部分捐给那些他语言伤害的这些族群，捐公益就对，捐公益。所以呢，从刚刚提到年初呢，当时说要亏损7亿欧元，上一次说，卖的还不错，发现出去之后反而市场接受度很高，就卖光光。哎，对，卖光光，所以从亏7亿变成亏4亿。这一次财报出来说上修，现在大概亏1亿欧元，是，所以从7亿到1亿。哎呦，这样有些投资人可能不太知道，这样一双鞋。一般正常在台湾买得到大概1-2万台，一双运动鞋，哇，对，所以这是一个品牌的加持，对，这就是联名款品牌的加持，是，而且重点又限量，所以价格来讲相对是一个很高的一个奇货可居，对，所以销毁真的是损失惨重，对不对？是，还好想尽办法再拿出来卖，而且一卖卖光光，对，一下就卖光光。好啦，那虽然缴了一点这个要有做一点补贴给公益团体，没关系，是卖得掉就好，销毁好浪费啊。对，我们对比来。讲前面Lululemon的时候，机能衣是一个小众市场，也许有些人想啊，那另外一个他是自己有故事。讲到 Nike 就是最平价大众，而且它是全球最大量的这个运动公司。它也好了吗？它确实是真的好，而且就在最近9月的时候，财报才刚刚出炉。是，那这个我们也许可以看一下股价的一个走势哦。那简单的道理就是呢，是财报展望都优于预期，所以呢，导致它的这个股价的一个部分哦。应该可以看到之前，应该说它也接近了一年的这个空头期，
在这里可以看到一个跳一个大洞，刚好是个谷底啊。对，所以它而且在十月，对它直接跳空开高，就告诉你之前你市场觉得很差，那都过去了。它一财报出来之后，直接跳空开高，而且最近的美股看得到涨势吧？不，走势你看一下，跌美股是跌的，它的涨势涨什么样子？所以简单来讲是位阶低。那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？我个人觉得啦，有点简单来讲，有应该这样讲，算是非电板，类似台湾的半导体族群，台积电一样。是财报又预期，重点我觉得财报预期，很多人呐、为什么能够翻身？其实应该说之前。不好的时间很久，而且重点都在跟台积电一样，库存消化，就是库存真的是很大的问题。这是这一季的库存状况，你可以看到之前的库存有多高。这个是疫情后呢，这个整个库存大幅的走升。讲到这一季库存看起来，还比较多一点点，看起来不太好。我要解释一下，因为它有季节性因素。这一季呢，这次公布的其实要对比这一季。你可以看到之前呢，这个是所谓的库存的年增率，之前都不断的往上走，这一次终于开始下修了。所以呢，这样一个对比之下，就觉得确实这个趋势已经出现反转啊。这个时候外资就来这掺一脚了，他就告诉你，以我们的角度看呢，零售看起来，未来这个要。补存货的这个状况，年增率整体零售应该是呈现平的但是你可以看到，这个是所谓时尚相关的衣物来讲，如果2024年这个明显的转正，这块来讲，运动服饰明显又更强势，所以这块来讲呢，所以我刚刚提到有点类似像这个所谓。这个半导体的一状况，就是呢，之前一年的空头期都在消化库存，而且之前也是一样，就是之前讲的时间比较短，就后来不如预期，持续的消化库存，一到这一次财报出来，真的告诉大家反转。当然也预测着接下来，因为接下来我们光想都可以想得到，你看年底的感恩节，是，再到圣诞节，是，然后下个月双十一，对，明年不要忘了。奥运，哇，那很可怕啊！这运动品牌的部分又来了哈，是不是在题材上可以看得到？所以这块来讲，我们就跟大家提到，刚好在这个礼拜，台湾又有这个纺织展，那刚刚结束，就到昨天结束，是那可以看到，我觉得内容大致上大同小异，只是公司包含远东新啊、如虹、巨阳、广越、新鲜，都是比较重量级的这个老板出来讲的内容都差不多，结论大概就是两点，第一个就是这个订单都慢慢开始回升了，然后呢，后续来讲毛。等于获利面都可以好转，大致上就是这样结构，就是符合我们刚刚提到从国际面的角度，因为刚刚国际面都是品牌，那些人的衣服都是台湾，都是他们做的，对，就这么简单。Lululemon 也是，对，是没错，就是所谓的如虹为主，巨阳也有，就这两家公司。所以我跟大家讲，最近呢，也许有些人会觉得啊，他们在这种展览，大佬永远都讲好话，我认同。如果只有展览听听就算了，但是你对比国际的这些大厂就没有。就有呢，而且股价也是会说话，对，股价就会说话，对不对？股价最近来看，其实好像什么巨阳最近，如虹其实这两家公司慢慢都知道，尤其巨阳的走势相对又比较强。来看一下这股价的表现是不是真的很强呢？对，这个是一样问题啊，看跟。加权指数走势是不一样的，不一样啊，对吧？就走自己的路就对了。有些投资人都没发现啊，但是其实已经走了蛮长的路了。是。那所以我们告诉大家说，这个趋势呢，已经是一个国际的一个角度。那这个股来讲，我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因为无论是制鞋的，或者是这个所谓的纺织股，尤其有一些中小型个股来讲。这个量能是比较低的，那相对来讲，其实不代表相对具有竞争力，尽量以大型的个股为主。那整个刚刚提到，这是外资给的看法，他就直接把台湾的代工厂，如虹、巨阳，这个裕元来讲，它就是宝成的，就是宝成，对，就是宝成。那重点你可以看到，无论在服饰代工、鞋类，其实这个都是今年都是全面性的衰退，但是到了明年全部都是转强的。对，所以我觉得这个。整体架构来讲，并没有太大的疑虑，只是说如果这边切开哦，这边是服饰，上面是服饰，下面是鞋。现在的可以看到资金或股价的角度，都还是先以服饰为主。服饰为主，对。但是最近几天我发现那个宝成百合有在动，对对对，有些百合有开始先动，这怎么看呢？其实我觉得股价动的是很有理的。其实简单来讲，从营收那很明显。我们刚刚提到，如果对比来讲，是不是整个服饰的表现会比？鞋类好，没错嘛。而且呢，你如果回到服饰的角度，
台南跟巨洋的表现要比如果很好，是就股价角度、嗯，如果整个鞋类来讲，可以看到百合股价最强，因为它衰退幅度最低，哦、最少。对比来讲，我觉得大家一样问题。我们在这段时间告诉大家，在选股，等到题材选好，当你不知道选什么股，检查一下营收，不要去选那个衰退还很严重，因为这比较不一样。以前可能没那么严重，但是无论刚刚提到服饰业或半导体，刚好都来到拐点。是拐点有个特色，比较厉害的，它的业绩就先好起来。然后所以会有不同，所以尽量选择营收好。但是我个人刚刚提到，如果你现在短线要操作，选营收好的。但是如果长线，我要提醒大家，如虹，因为刚刚提及的这个机能服饰，它是最大的公司，比例最高。是它反应虽然比较慢，但是如果以长线角度，刚刚也提到，除了双十一之外，我觉得比较重要是在奥运，因为过往呢，这个奥运会有接近一年的多头期，所以就现在其实是开始可以留意的时候。好，谢谢明安告诉大家啊，怎么看待？哎，这题材上是不是先帮你发掘啊？而且股价蠢蠢欲动，有些事其实已经先冲了啊。待会到现场则是要告诉大家，今天呢也特别提到，我们请到苏律师在现场，今天也要问个够啊！刚刚我们是讲说，到底要留什么样的这个资产传承啊？但是呢，在移转的时候，也有很多人会误踩雷。那待会我们会告诉你，很多人在处理遗产的时候，到底会踩什么雷，犯什么错？马上回来告诉你啊！投资市场瞬息万变，今天的利多很可能就成为明天的利空了。所以，怎么样随时能够掌握最新讯息？重点是做出专业的解读，而且化为精准在操作上的多空判断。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前线百分百每天带你掌握全球最新讯息。